名门天后不扫门千金。大家好，我是天后。正魔深渊同等战力下，法修打的输出只有体修的一半左右，正常吗？你觉得正常吗？反正我觉得是很不正常啊。如果是 80% 左右，那还是蛮正常的。当然这个也是看境界阶段的。体修本来就擅长单体输出，爆发呢也相对要比法修更强。你说的这种情况应该是人界，你好好想想，是不是盾带错了，或者说神通带错了，又或者说是你的攻击属性太低了。反正也就这几种可能。 Beef 的账号怎么当雷霆村，为什么没有看到入口？哎，兄弟们， Beef 是怎么样的就不用我多说了吧。他在雷霆心中的地位还不如杨子呢，新区也不开，人也没几个，活动也不公平。我只能说，孩子，你听书的吗？啊，听书的如果能重来，不要玩 Beef 了。真的有托吗？啊，兄弟，我不知道啊。但是托它是用来活跃气氛的啊，不是用来给你气退游的。有很多小伙伴喜欢发给我一些啊区服里面骂架的一个聊天记录，然后说这是托，想要我帮忙曝光一下。虽然说我不搞这些事情，但是我还是很认真的看完了，最后得出我个人的一个结论啊，他们只是单纯嘴臭而已。套装效果如果满足了18个金磁条的条件。但是没有9个金装备，那么激活的是第三层的还是第二层的？都没有哈，还是第一层。它第三层和第四层的装备效果呢，都是建立在你全身金色装备的基础上，没有跳着来这一说的啊。想要完成后续效果，就必须达成前置条件。那么还有一种情况，就是大家刚刚突破大境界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他身上的金装还不全呢，甚至是没有，想更新装备吧，就觉得舍不得套装效果。那么我个人的建议是，吃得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，先当孙子再当爷。如果追求实用的话，还是建议早点更换装备。套装效果呢，我们可以后续再慢慢来完善。